买定不离场，买定了，对，这就对，对，开，开，啊，哈哈，真是太我赢了，没想到我眼力这么好啊，一千分，第一把就赢了，对，这么好的赚钱，继续玩，还要玩啊，玩，好。红色啊，我押2000，你确定？确定，红，好，我看准了，看得很清清楚楚的，红，买定不离手，不离手了，开，开，开，哦，红，全是红，2000块，来，2000块钱，啊，这个钱太好挣了，哦，是吧？对，告诉我眼力好得很，你呢？肚子孩子啊，会这么大，一看就还是男孩子女孩的，你说呢？这种小玩意骗不了我的。是不是真的？可以的，好，要不要继续玩呢？玩，好。美女，看清楚了吧？我看清楚了。好，来。绿，绿，看清楚了，绿色。你确定？我确定。好，要肯定。这把我要2000，要2000啊？对，开。在玩这个什么东西啊？花这么多钱玩？这个就是玩那个啊硬币的游戏，考考你的眼力。哦，就是说这个硬币我盖出哪一个颜色，你选中哪一个颜色就是中的，买多大玩多大，我们就赔你多大。啊，这样啊？对啊，双倍的赔给你。我看看，你肯定视力很好的。我也想玩，肯定看得清清楚楚的，是不是？你也想玩啊？我也想玩一把。哎，来来来，我这里带有一点钱啊。你有没有那个能力先？哎呀。带金要有钱，你很有钱的，好大老板就要看一下你的眼力够不够强了不？嗯，好，看准了不？那走吧，我不赌了，你不赌了，还要回去吃饭了。啊，你不赌了？对呀，我挣了那么多了，我够了，今天赚一点，明天赚一点就够了。那你不赌？你要把他这个赢完了啊！你不玩，你不赢，你不赌我赌，不玩，你一点没赚过赢了，玩，你不玩我玩。那你慢慢玩，好，我要回去吃饭啊。来来来，老板，来，感觉到你的眼力挺厉害的吧？哎，你看，四个眼睛可以看到里面装啥？不信来，好，那你看准了吗？嗯，来，开始吧。这个红色的，压1000，红色。确定？确定。买地不离手。对对对。那我开了吗？开。考虑清楚没有？考虑清楚了。好，我开。你看，一来就被你赢了。2000，来，2000，哎，还玩吗？就会。还要不要玩？肯定要玩啊！赚钱怎么不玩？这比我做其他生意要快钱来得快。好，那就继续了吧。继续，开始。看准了吧？看准了。这回我要杀大一点。这回是绿色，想清楚，这么多绿色，确定？确定，这里还有嘞，大把钱，买定不离手，买定不离手啊！好，玩了几把，把你这个钱搞完了，我就回去吃饭。今晚我吃大单吃定了，那我准备开了哇，开！哈哈，你看，哈哈，赔钱赔钱，这里应该有。2万，哎，是不是？我说我看得准的啦。给你。哎呦，还来吗？还玩？作为的话，看清楚了不？这里20万。看清楚一点。开始吧。啊。红色，确定？这回肯定是红色。买定不离手啊！这回给你个金的，这可以当20万。这里有20万，40万，赢的话你就赔。红色，红色。老板，这回可要想清楚。想清楚啦！输一旦输了，你那些钱都归我吧。没问题。要是啊，后悔还来得及。趁现在还没有开，不后悔。男人大丈夫
一言为定。哎，我开。好。愿赌服输。啊！哎呦，我明明看中了红色，怎么一下子变绿色了？那是你看走眼啦、啊，你的眼力呀、啊、不行啦。完了。对你的眼力看美女去了、啊。我告诉你啊，老板啊，下一回啊看美女啊要留到晚上才看啊，这白天还是看准一点这个啊，看准一点了就输了。哎呀，很准啦、啊！哎呀，完了完了完了！哎，我看你的眼睛啊，就光看美女去了，光想美女去了，不好意思、啊。看看还有没有钱？没有了，没有了。那我走了，谁要玩的话，明天再过来啊、哦，拜拜。哎呀，完了完了完了。啊，全部输光了，身家。哎呀，看准买定离手。红绿红绿绿绿绿绿，那个呗。对，我两百，上这么少，我上五百，我上两百。买定离手啊，绿色不看绿色，绿色绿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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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真是绿啊！真是绿哦！哎呦，五百。那么简单啊，那么容易啊！正好我会赚钱的。对呀，等一下我也玩。对，看清楚啊！啊，就是我下大一点的，我也下大一点。红三只眼睛，四只眼睛干。绿红红绿红绿红红红红，我这次我我差一万块，下完了。刚刚发工资，我老板发工资给我的。五千，我下三百。红红。那你找了吗？买吧，你先买。老板不买、啊，老板不买、啊，我先买啊。看着多没意思啊！等一下我中了，请你继续吧，老板。回家吃饭啦。来来来，说。看准了，红。你看，老板中了吗？这个钱这么好赚的、啊，你看，一下子一万块。哎，早知道我也跟你下完。我辛辛苦苦帮你赚一个月，才一万块钱一个月。你刚才发两个月工资，我才两万块。我一天要帮你做十二个小时，你看一下子我一赚一万。行了。哎呀，想不到是不是比你工作好赚？老板上班多辛苦啊，这是百分之百中，这样子吧，看准了，我下一万，把所有的本钱都下这里来，下完了，嗯，看准了啊，不要眨眼哦，我眨眼看，我现在一万三万块钱全部下完，刚才我本钱两万，加上刚赢了一万三万，我下五百吧，老板上，等一下。绿，刚才我看清楚了，绿，继续。绿，我也是看过，我也看了，下完了。五万啊，那么豪气啊，老板。你有没有？难怪是我们的老板。怎么没钱？没钱，我敢坐在这里吗？你这点钱，还我这一份都不够，还有这些呢。放心，我账上有。你得看一下嘛，是不是吹牛的？证明一下。是啊。哎呀，输了没钱赔。你要证明啊。等你的证明呢。先开了，我证明给你看。开吧，啊。哦。要不你们自己开。你看，我开哦。嗯，我看着能搞什么耍手段呢？我不相信你。哎，红，怎么是红色的呢？怎么变红色啊？老板，你不下我就赢了，你一下就赢，等一下我也输了，是不是你运气太差？通杀！哎呀，你说什么？我是你老板，你这样对我说话。我没有钱了，老板借一点钱给我。谁认识你啊？快，老板，那你借给我了，我刚才输完了，我下个月工资从公司里面扣。你借点给我，哎，从公司里面扣，可以吧？啊、我以为有多少了吗？哎呀，那你借到借个一千块钱了，只能收三万块了。那你借一万给我，下个月从工资里面扣一万就可以了。上了一万，那我怎么翻本呢、啊？那你借两千，借五千吧。快点啊！我要快点去翻本了，看清楚，不能眨眼睛的啊！这是我要看准了，我放慢眼速度啊！啊，很慢很慢。要是你们看不准，那就是你们的眼睛的问题了。好，老板。看见有没有是红的吧？两万五，你下完了吗？下完了，我也下五天。我下完了。嘿，等等，我要抓住。我也下完，对吧？行，抓吧，一个抓，一个开，来。我来开。来，开吧。这是红色的，这是。我来开。抓着。这么蹊跷吗？我们自己开，我不相信他会跑掉，是不是？对。红，红。哎呀，怎么变绿色呢？对呀，怎么会这么神奇？我们搞的都变成绿色啊！对呀，见鬼了！怎么搞啊，老板？刚才我们不是看到它套什么颜色就什么颜色？是啊，明明看到是红色啊！怎么这么神奇啊？是不是你眨眼了？你眨什么眼？我们输钱都输完了，还是我们眼睛怎么都眨眼了？哎呀，
工作你们看了、啊、我们这么多这个眼睛，但是你们自己开的，不关我事啊！怎么办啊？你怎么办啊？你还有没有钱呢、啊？没有钱，这一点给我吧，这点给我，这一点给我。哪里还有啊？我翻本去，我也翻本去。还有钱吗？还要不要玩？哎呀，我的钱呢？没有了，你的输光了。我也没有啊。哎、就剩个一块钱在里面，还一块钱，一块本，还可以一本半利。一块啊？哎呀，一块留着你，等下去买个雪糕吃吧。老板，哦，这里还有五十。五十？六十。嗯。六十一块。你们就打算那个快餐吃吧啊？哎呀，老板，我回家吃饭了。我不会。喂、哎。那我们。怎么办啊？好吧，我的也输光了，明天再来吧，明天再来，走老板了，都怪你呀、啊，都怪你呀、啊嗯！到时候我回去赶紧去吃饭了。你还下那么大战什么？我玩就可以了，你也跟着玩。你看看搞得我现在都是输了那么多钱，那我还欠你那么多钱。哦，你还欠我五千了、啊？那、哎、下个月工资你慢慢扣了。啊，哎呀，就拿命了。不是你这样，哎呀，你那么聪明一个老板，你也上当，你来说谁呀、啊？那你我说我不现在说什么还有用吗？啊，哎、什么用？钱都被人家赶走了。老板，这样吧，我这我们的饭堂缺一个桌子，是啊，买一个桌子要好几百哇、啊，抬回去还能省几百啊。没凳子你拿回去了，你拿那个凳子，我拿这个。走吧，你看看，再回到了，这样啊，走吧，啰嗦，哎、气死了。那个小妹怎么这么聪明来呀？对呀、啊。哎呀，我说，我以为你把这些钱呐、啊、赌吞了，开什么玩笑？我是这有人吗？哎呀，分钱！哎呦，还是你厉害呀、啊！每次你坐庄啊，人家都是赢的。这是我们赌那么多，我们要不我们做一单先？行，我们要换地方了，换了在那里干了不？那不干就换，下次再去其他地方干吧，就别换个地方，好吧？走，我买这个。我上1000，你上1000，你上1000，好，那我500了，我先不上那么多的，那行，行吧，我开了，你开了，哇，早知道我下大一点嘛，下次下大一点，下次下大一点啊，我1000，我们都相信你了，你连自己都不相信自己，还有1000，我还要玩呢，我看到你一直给钱，他是干什么？那肯定我啊。玩游戏啊，你玩不玩？你玩赢了我才给的，你要杀猪啊，不杀猪谁给你啊？我还能刹住啊！你要看人家，你看他们都刹住，抓到绳眼了。抓绳眼了、啊？对，抓上了。对啊，是啊。我们刚刚玩的时候没多少钱，现在我们都赢了这么多，我赢2000多了吧？我啊，我就是五本的，我借了他100块，就赢了差不多2000。不，怎么了？很简单的，别刹了，你扎，你不刹，我们刹了吧？我看你能扎哪一个先？看我扎这个，我刹住啊！我刹完。你下完了，对，我也试一下，你也试、啊，我下完了吗？哎呀，手不累害呀、啊，我哎呀，你们这些女人都不累害的。我以前怎么每次都是你，你这么怕，连这么小气。我来过，1、2、3、4，来个800块，一个大男人要有800啊？啊，是啊，那我开了不？开了，开了吧？啊。哎呀！天下万早知道我下多一点哈、啊。你每次都是早知道，有钱难买，早知道真的是。好的，我2000，你2000，来，我也2000，来，你的4000块了。哎呦，我的赢了这么多。这个几点了？看准了哇，4点了。我等等在家，我要回去啊。哎呀，你约会去，要不要去啊？我去登天灯塔炮啊，真的是。哪里呀、啊？登天灯塔去我家吃饭。再，我不去了，我要赢钱去。去啊！这么扫兴的，赢这么多钱，哎呀，我觉得我男朋友来的，钱比男朋友重要。对呀、啊，真的是。要不再玩两把我不玩，你们玩吧。不管你了，就是啊，我不玩了，我明天再玩。行了，不玩让位置。行，玩就让玩。你也玩了？我这次差这个。刚才800，这回我差3000。哎，我也是看了这个，我看到他的赚的。要不你自己来选吧。也行，我看的就是这个啊，你们下不下这个啊？哎，那我跟你算。3000。3000啊！我觉得你啊，就是富贵相，我也干在你3000。哎呀，那我还是最小气那个。哎，是的，他就那样，可是抓不了他的。3000，开了吧？开了。对，我1000，来，你的，我的，你的，我的，你的，好，不会说没想到你们今天透过运气都那么好啊！一看一个，哦，哎呀，老板，我还要等等。
看好了啊，你们都赢这么多，要不这样子吧，把他们些钱都赢了过来，你看有没有钱吗？我也是这样想的，有，我有钱，一把给他干掉他，一把姑娘，是吧？我也干掉他，一把，难得见你大气一回。问题是他赔不赔得起？你又不是最最大了吧？煞完呢、啊？你敢煞完呢、啊？我就看你赔不赔得起。我开什么玩笑？我还赔不起，赔不起，我敢在这里玩吗？你要是赔不起，家里面拿来顶当。放心吧，我手机转账给你，给你看一下我的余额。看到没有？几千万呐、啊！我煞完，我煞完。啊！啊！我看你赔得起吗？这这么多啊！老板，大厅。对呀、啊，张伟，看中哪一个？我看的是这个。我看的是这个，我得跟着他、啊，我不跟他，我看这个。那我是看这个。你看这个啊？啊，你真的会不会赢啊？会不会赢啊？反正我看的是这个。说好没有？是，我看这个老板那么有福气，是大老板肯定赢了，就跟着他开了吧。嗯，开。买地里走啊，要考虑一下。我看你们煞，全部都煞了，我就给一个机会。我就怕你赔不起，你快点来。哎呀，刚才你要说看中那个，我都说了看中那个了，对呀、啊，都怪你啊！哎，干什么的？干什么的？干什么的？别动！哎呀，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回事？居然来我们村来搞这些东西！你们不一样，我是旁观者。对呀、啊，不关我的事，不关我的事。我路过看一下了、哎。我们玩游戏而已嘛。玩游戏，游戏，这么多的骗局，跟你们说，你们是谁呀、啊？是谁？我们看得出来吗？等一下抓你们到警察局，你就知道是谁了啊！哎呀，哎呀！哦，原来他是骗的，你那个老板啊！不是！哦，要我的钱啊！老板，你好，我钱要你们，我的钱，赔钱了，输给他了。跟我们去警察局录口供啊！刚才输了多少？啊，哎呦，我输了多了，这全部都是我输的，不管了、啊啊，先去警察局里面。哦，行，放开我们！快点，我们道错了，我们这里不管。老老实实跟我们去警察局啊！哦，行，那先进去。哦，行，我这个也要玩，那个作案工具也要去啊。哦，这个就是他骗我的钱。我们就玩个游戏，你们就把我们抓去了。玩游戏就明明就是骗局，骗人家的钱。怎么叫骗啊？快跟我去！啊，行，我走，走近点。不去！压着你1000块钱。看好了吗？看好了，准一言驷马难追。买定离手，我开。中，赔1000块。先给你。哎呀，跟你说啊，干这个的话，我比去那个东莞那边打螺丝要钱10000倍。哎，兄弟啊，这个玩什么呢？玩那个绳子游戏啊。绳子，喂，这里两个啊，洞洞全套，其中套中哪一个，买多大赔多大，买多小赔多小。我去年呢就玩这个，买了一辆宝马，这次我也加多点。这么好运气啊！哎呀，不，你一边去，别妨碍我发财了。对呀、啊。哎呀，我要大点，这样子，这个10000块钱。一万啊？一万五。1万5啊？对。行，想清楚哦。想清楚啊。看好哦，考考你们的眼力。这里。台上老君保佑我。对。买定离手。买定了。不用考虑。不用再考虑了。行，我开。中。哎呀，哇，哎呀，真这样中？美女，10000，不好意思啊，看一下，哎呀，来，给你，这么好玩，这么好赚呢、啊？哎呀，哎，时间到了，我要回家煮饭给我老婆吃去，下次继续跟你玩啊。哎呀，这么好玩就好，哎，他不玩，你来玩吧。这个怎么玩呢、啊？都跟你说了，套绳子。哦，这两个绳套，其中套中哪一个，就是你赢。你买多大，压多大，就是啊赔多大。只要我套中就赢了。对，可以啊。玩这个比你进城打老鼠好的10000倍，比你养猪养狗都好10000倍。难怪刚刚那个兄弟说，还买房子买车了。行，那我也玩一下。反正我刚刚啊，卖了好大批那个猪花，挣大把钱呢。嗯，我小试一把啊。准备讨老婆了是吧？对呀，还没娶老婆呢。哎，没娶老婆正好把这些钱呢、啊、捞多一点拿回去娶一个漂亮一点的老婆。我小试一下，试一把3000先。3000拿。对，行吧，你开。
你看你要哪个？随便都可以是吧？哪一个都可以。对，要考考你的眼力哦。其中一套中一个圈套，那就是赢。这样啊？你买3000，我就赔你3000。可以。两个，那我就来这个吧。就这么定？确定？买定离手。绝不还口。好，我开。哎，哇，我中了吗？哎呀，果真是运气来了，挡挡不住。好，谢谢了啊。那个兄弟说的真好，这样子下去我很快我要换车换房子了。是啊，再把我的杠大一点，这么好重。来了吧。行，2万。2万啊？2万。考虑清楚。考虑清楚了。好，反正我运气那么好，我就不信了。这个确定？确定，100个确定。好，我开。哎，好像我中了哦。不行，再来一把。这不算，不算，再来一把。好，这不算。好像我中了。不行，算了。我怕了，反正我运气那么好。好。这个确定？100%确定。好，来吧。那放稳了啊。放稳了。我开。哈哈哈。中了吗？还不好意思哦，2万。2万，这里1万，2万。哎呦，这么好赚的钱，再搞2把大的，那不是直接换车换房了？是啊，这把我要搞大点。比你做生意啊还好呢。行，做生意要投资本钱呢，这个不用本钱。5万。5万。对，1把过。1把过啊？赢了我就10万。好。这一次想清楚一点哦。想清楚了，就这个洞确定？1000%确定啊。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我跟你说，我就没有做后悔这2个字。好，来吧，看上你这个眼力厉不厉害先。肯定了。我开。本来你是该中了，我叫你考虑考虑，你没考虑，你看花眼了。怎么回事？刚刚都中了2把了。这是我的，还玩吗？还玩吗？不玩我回家了啊、哦！哎，玩吧，还玩呢？玩，再玩一把。都没钱了，还玩什么？真是。链子可以吗？金项链。这是真的吗？真的，千真万确的，你验一下货。还有手表。朋友也来啊。行，这个就值20万、30万、40万，算这里。等一下，这里还有一条。还有啊，这条啊也是金的。好，那这是老板，看清楚了吧？我要看走眼了吧？说归说啊，如果我赢回来，你那钱全部要还回我。全部都给你。行，那我就破釜沉舟玩一把。放心吧，我要把我那个养猪钱拿回来。我大把的钱，放心吧。行，我有的，老娘有的是钱。2个，那是这个还是这个？就这个吧，我管他了，这把肯定中。好，买定离手，绝不还手。行，来吧。我开。中。哎，没办法了，这回我是帮不了你了。怎么回事啊？你又输了啊？我回家吃饭了哦，明天再过来玩啊、哦。奇怪了，完了，我那个买猪钱了，完了，怎么办呢、啊？怎么办呢、啊？骗人的吧，会不会啊？哎呀，怎么办啊？救命啊！我那个钱啊！保险一点，把脸过来，慢。我不晕的。怎么回事啊你？你老实向我交代。起来。话跟你说啊，你就是人贩子。我就说猜的没错了，原来你们是乔装打扮，也
死。知道了，你又怎么样？你今天也跑不了，完蛋了！你今天出来，我跟你们打他！你们这种人贩子，光天化日之下，明目张胆，敢来抓人，你们要一点方法。打死一个又来一个是吧？你看，小偷不扯得了，有多大能耐？时间了，乖乖配合，跟我来搞。你们这种人贩子啊，诡计多端，手段啊，不知手段。我跟你说啊，我们今天必须要抓两个，才能完成任务。你们也太猖狂了，今天我就是要将你们绳之以法。你跟不跟我们走？我看你脑子进水吧！你是人贩子，我还要乖乖跟你走啊？看来你是啊，小辈社会的毒打，是吧？今天我必须将你们两个人哈，人渣败类抓获！你们在这个社会上哈，祸害社会，祸害别人。能抓我们的人还没出生？还没出生是吧？等一下你就见了，出生的人就是我。行啊，老师今天不把你一起抓了，我们啊。誓不为人，要看你有没有能耐。好玩刺激，老师今天啊就拿你来练一练脚，松松筋骨。你变态猖狂还刺激啊，等一下我把你打得落花流水，你就知道我的厉害，你就知道刺激了。大家放下，速战速决。没事，借酒喝色，老师一脚把你拿下。呀，还一脚把我拿下，没见过你这哪一个人贩子能打得赢我的？老师今天就不信邪了呀！这种人贩子啊，手段娴熟，不择手段的祸害其他人。行啊，你今天啊顺利走运，我们不跟你计较。滚，滚！叫我滚啊！来，住手！呀！什么意思？我什么意思？今天必须将你绳之以法。我们今天放过你，你不要啊，不懂得珍惜。今天是你放过了娃娃，我跟你说，现在是我不放过你了。你栽赃到我手里，你还想再从我手里逃脱吗？你想怎么样？我想怎么样啊？这人善人欺就天不欺，人恶人怕天不怕，善恶到头终有报，今天就是你报应的日子要来了。我跟你说，你最好见好就收啊！你现在没有什么损失，你已经啊谢天谢地了。你们这种人贩子，人人痛恨，罪恶滔天，我会放过你吗？天都不会放过你。行啊，你今天挡我们财路，老子改天找人弄死你。你还找人弄死我啊？我现在就想把你弄死先。两个啊，狗改不了死死，死到临头了啊，还对我下手狠！兄弟，赶紧跑！啊，跑啊！门都没有，赶紧去把女孩子弄醒起来。行，老师啊，记住你了，今天这笔账，老子至少跟你算。你不记住我，我倒是记住你了。我现在就要跟你算这笔账，让你一辈子都没有机会跟我算了。马上把女孩子弄醒！你们用这种手段，这么龌龊！这么肮脏！哎呦，起来！哎，起来，起来！哎，慢点，慢点！哎，起来，起来！你被人贩子偷袭了，差点被这种人贩子抓走了。要不，我抓了。是啊，要不是我会一点武术的话，早就把你卖掉了。是你救了我。是啊，谢谢你啊！他们抓你起来，连我都想一起抓。你个巴婆，今天顺利走运。你们两个太狠毒了哈！出事啊！你们做了多少单了？做了差不多200单了。你这么嚣张！这么狂了，做200单，我告诉你，今天就是把你千刀万剐，也解除不了我心中的恨。你嘴什么这么贱了啊？就是、啊、你，赔你！不用赔！行了，还嚣张啊？起不来，还狂？我就让你狂！哎呦，哎呦，好痛啊！你给我等着啊！你从今往后，你没有好日子过了。你现在都没有好日子过了。起来！你知道有多少人贩子害了多少个家庭？啊，家破人亡，支离破碎，以泪洗脸，骨肉分离的。
你们太可恶了啊！今天就让你们受到法律的严惩，就是你们还嚣张啊！今天老子啊，栽在你手里，算我们倒霉。要杀要剐啊，随便你。哼，行啊，今天就马上抓你们去派出所，绳之以法，以后啊，让你们付出应有的代价。我告诉你们，就是不要给我们出来，要不然我们两兄弟弄死你们全家。行啊，你们还有机会吗？走，现在就抓你们两个人去派出所，双手抱住头，你们两个。哎呀，双手抱住头，抱你个毛！啊哈哈！